新郎，你现在可以亲吻你的新娘了。今天你要是敢出洋相，你试试。试试就试试，谁怕谁啊？给我笑。哇，好好看啊！要是能做热气球就好了。喜欢吗？以后带你常来。真以为我要亲你？我是怕你入戏太慢，耽误我时间。好，两位老师辛苦了，咱们收工。会不知所终，来，抬起头仰望着星空，离别就该目送，越想转身越相逢，每一个承诺生日快乐，就化作藏在嘴角的包装，现在汹涌渲染的是微风。我遇到了一个很重要也很可爱的人，那他就是接纳我、包容我、守护我的宇宙。天然，上一秒钟你还抱我在怀中，温柔的，我想你能一直在我身边，我们在一起吧。我喜欢你。伤口隐隐的作痛。